人生是梦，人生莫非真是一场梦？一场梦，梦一场，黄昏沉长，莫不是曾相识，更烈一往。终相依，惊鸿不与终见明门关，绿花满堂。终爱呀，似雨桥，情怀似中我的梦境能否衣裳自从缘起陪着他眼底心底去冰凉，不能不你深难尽，不卑不亢，心深藏。我有一变从并非夙愿他一笑
跟王同还是勇往向真，越光越是远亲家。年轻的兵刃高光将军，曾经要远昂前世，常常来生啊，来生啊！看的是平替真人远担责，一贯传统不长。定下神悲伤，万世生中心去了，王兵的痛泪倾干，一国此军中办事。我也要亲历选好，太棒了，谢谢，谢谢钱慧丽老师，你感受到我们慈禧观众的热情了吗？好，那怎么话筒？啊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很多年没来了，是吗？真的是感受到大家的热情。是的，欢迎你经常来慈禧。啊，其实钱慧丽老师呢，在舞台上塑造过许许多多的形象啊。她有时候呢可以是风流倜傥、痴心绝对的张君瑞，有时候呢她也可以是谋事有加的韩非子。但是在我们众多的戏迷朋友心中啊，她永远是那一个开口一句天上掉下个林妹妹，将万般爱恋唱于心口的宝哥哥，对吗？那在我们今天的粤剧音乐专场会接近尾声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应该请钱慧丽老师把一曲《金玉良缘》奉献给我们所有的慈禧观众呢？再一次想听到大家最热烈的掌声。好，有请。林妹妹，今天是从古到今，天上神迹，是地界诚心满意的
家境配，总算是方圆桃子西园绿，今日一想啊，你是谁？此生不娶你林儿妹，心事灯光凭谁看？往日凭着一笔勾，今儿老是无言美。从今呀，与你才能到早起上花灯，半夜挑灯把你猜，天下地位冠书画，不用谁大方的，从今日巧女娇玲万世门，直到团山万不开。这真是女儿三块终于多啊，女郎真与妻子为呀。谢谢。哇，太棒了！